来看，推出嘅专题报道，成人呢，遭到留下嘅意外竟发生，一度成人呢限制家长想要按防治疗嘅措施保护成人呢嘅安全，杀出到沙期管理费，照公益睇下管理条例来禁止，仍然就去将破坏到外观，影响到物价，就连啲自家嘅阳台装运行铁窗，未本人刁难，呢位网友们就批评太流嘅外观同物价竟然比成人嘅生命安全更加重要，本人都难接受。安用嘅问题佢讲冇好好嚟解决，成人呢最多留下嘅意外行機會竟發生。下個新聞針對鐵窗同兒童安全嘅問題，提出嚟問題同檢討嘅空間，希望做得啲地度簽到平衡點，好保護兒童安全。遭到留下嘅意外，總係發生喺想唔到嘅日黑幕當中。照前景基金會嘅統計，95年到101年青年嘅為止，12歲以下嘅成人呢發生喺屋企遭到留下嘅新聞事件有64件，其中前會發生一個意外嘅，就係4到6歲嘅成人呢。这个年龄层的小朋友呢，他们其实已经有自主的能力。那我们发现说，孩子可能会是在，比如说是在玩游戏的时候，或是找大人的时候呢，甚至儿童独处的事件呢，也很容易造成孩子坠楼的意外。有一天就外面那个拖吊车蛮凶的，他就自己把门打开了，然后就跑出去，想说出来叫不到小孩，一发现他趴在阳台那边，我吓死了。喺啲途人嘅陳小姐，為到5歲那日嘅基礎安全，竟然半夜嚟啲陽台安嘅兒童防治苗，也就係一般講嘅運行鐵窗。唔過受到沙期太流管理費嚴記通報，受到政府單位通知，要求限期愛拆停。管理科就是說，我們這個是現在處於灰色地帶，他們沒辦法去認定。我们就是请你这个仲裁单位来仲裁一下，到底我们这个合不合法？那你人又不过来探勘，就随便拿一份公文过来，说我们这是铁窗，我们这是铁窗吗？我们这叫儿童防护措施、儿童防坠网。照現時公益睇下管理條例第8條規定，除非係講外地睇樓外邊安鐵窗，冇就係其他嘅防治療設施，照法愛受到規約嘅限制。經過管理會討論建議通過過後，將做會得，仍出嘅社會唔好看上，影響到物價。它原来的设置呢，是因为就是大楼的外观跟逃生的一个考量，所以设置规定呢，就是集合式住宅大楼呢，它不能够随意的设置铁窗。那这我们甚至看到管委会用你这样设置会影响到我们这个区的房价为由，然后要求我们的爸爸妈妈把这样的防坠措施裁掉。那这其实是非常的不合理的。营建署它各项的法令规定里面赋予管委会的，它的权力真的是有过大或过当之嫌或之余哦，因为每一个管委会都是由不同的住户组成，那每一个人的价值观念看法其实都不一样，包括每一个主委他的行事作风也不一样，但是有一些价值，它不应该因为不同的主委、不同的住户而有所偏颇。成人嘅嘅生命價值仍然超過太流掌握唔掌，網友們計劃提出修法，修正公益睇下管理條例。啲無違反逃生消防規定前提下，好本家長有權利自家按防治療保護措施來保障心肝命胎嘅生命安全。下個新聞分權分齊比玲台北桃園報道。